望羡，月下情未了，第7集，这不是扯淡吗？魏无羡怒道：一个眼魔我就打不过了，再加一个蓝湛，我还能活？金光善造下的事，凭什么让蓝湛背锅？再说去哪座山也是金光善那混账。江澄打断他：魏无羡，你红口白牙，证据呢？金家就有证据了吗？有。江澄道：当时上山的家主说，亲眼看到蓝忘机对昏迷中的你举剑，被他们拦下，你才有一条命在。放！魏无羡忍了又忍，终于将嘴边的话咽了下去。江澄道：包括你说金光善让你2人去的荒山，也是没证据的。现场还有几具魔族尸体，有被操纵的痕迹，修此道者不是你，就是你徒弟了，懂吗？魏无羡，这件事你自身难保，还想着去护别人。蓝湛没有跟着我修习鬼道，这一点我可以保证。魏无羡道：金家有人摸索出了鬼道的修习之法，当年操纵尸首诱骗莲花坞弟子的就是金家，眼魔的躯壳都是他们准备的。江澄眉头紧锁，除非找到这个人，否则无法定金光善的罪。再说他最近老成什么样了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他哪来的精力布置这么多东西？魏无羡顿了顿，也咂摸出了一丝不对味儿。他在金陵台见到的金光善确实状态很差，被侍女推着，每句话都要咳嗽许久，最后来交涉的都是他那个私生子金光瑶。江澄见他许久不语，还当他服软了，道：我不能因为你的几句话就和金家翻脸，你这样做让金子轩他怎么样和我有什么？和阿姐还有金陵怎么办？你也不顾及他们吗？江澄自顾自说下去，蓝忘机有魔族那边保着，吃不了什么亏，看在两族交好的份上，一丝一丝惩罚一下就差不多了，轮不到你出头。魏无羡沉默半晌，道：他是我徒弟，我知道，所以你更不能冲动。他什么都没有做错，凭什么？江澄张了张嘴，竟无言以对。魏无羡抬头看他，眼里闪着异样的光芒。金陵台会审是明日，对吧？带我去兰陵。在此之前，我有一些事要同你商量。江澄突然有点不好的预感。韩光君一事震惊了仙门百家，故而金陵台会审之日，大大小小的玄门仙首都赶来凑个热闹，一些不起眼的世家和散修并不能直上金陵台，只能等着金家门生安顿。非我族类，其心必异，这话真是一点也不假。一人抚掌长叹：你看那蓝忘机，风平如丝，剥去那层皮，不还是心怀不轨？先有此言差矣。另一人有意，此事尚无定论，否则怎会有这会审？那人哼了一声：还有什么好说的？会审不过是让江家脸上好看点罢了。魔族那边，蓝曦臣都说抽不开身，暂避风头，这是不管他弟弟的死活了。魔族内乱方平，则吴君此举也是无可厚非。那人争辩道：再者韩光君平素为人如何？大家心里难道没点数吗？所以说魔族庶子心机之深，可怕啊！你单瞧他那师傅，那种歪魔邪道能教出什么好来？那人摇摇头，一脸深不可测。当年眼魔挣脱禁制一事，我就觉出不对了。你看，果然吧，不然怎么就这要巧？眼魔每次露面都要与蓝忘机纠缠不清，怎么还要扯上夷陵老祖？金家不是说了吗？魏公子分明是他出现在那里，谁知道怀着什么心思呢？那人打断他，话锋一转：不过先有一直为那师徒开脱，你又怀着什么心思呢？我只是就是说事而已，阁下何故含血喷人？算了算了，别吵了，一会儿不就知道结果了吗？有人赶忙站出来打圆场，吵吵嚷嚷，
混乱不堪。分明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，有些地方却与寻常人等没什么两样。远处门声高声道：“云梦将士入场。”顿时一片鸦雀无声。众人不由自主地将目光转向那边，三毒圣手与夷陵老祖快步入场，只给他们瞧见一个影子。魏无羡，夷陵老祖居然也来了，他不是该避嫌的吗？还和江宗主一道，天哪，江氏居然还没将他赶出去。嘘，别瞎说，听说眼魔就是他斩杀的，也是大功一件，凭什么不能来了？这是要清理门户了。人语切切，忽然有人惊呼道：“姚兄，姚兄你怎么了？”众人循声望去，见方才出言不逊那人正狼狈地趴在地上，仿佛被什么压着，半天爬不起来，脸色涨红。而他背上分明只有一张纸片小人。是谁干的？一看便知。恰好这时金氏门生前来告知诸位可以入场了，众人便心照不宣地散开，三三两两结伴而行，涌上金灵台。世家先手分列两侧，东道主金光善端坐首位，2名美貌侍女服侍着他，另有几名家仆手持丹药侍立一旁，以备不时之需。不时有几道目光定在魏无羡身上，很快又游离开，唯独当事人平静得很，有一搭没一搭的与江城聊天，看着跟衙门似的。江城，你知道衙门吗？平民断案的地方，我当年在夷陵见过，就是这么个样子。魏无羡想了想，门口插个鼓，顶上也缺个牌匾，写着明镜高悬。江城睨了他一眼：“你还进过衙门？”我也忘了是为什么了，不过最后把我放出来了。魏无羡无所谓道：“知县人很好，听说他后来被御史台参了一笔，就告老还乡了。”两人嘚啵了一会儿，可能也是反应过来现在并不适合聊天，便渐渐住了口。不过倒真没有山雨欲来的架势。见重要人物已经到齐，金光善摆了摆手，站在他身后的金光瑶便上前开场，金子轩在另一边，面上阴晴不定。金子轩贵为嫡出，自然是无可争议的扶苏，然而他身边这个眉清目秀的，保不齐就是胡亥。夺嫡的好戏喜闻乐见，众仙手又开始嘀嘀咕咕，议论纷纷。金光瑶却仿佛没有听见一般，带笑交代了前因后果，最后轻描淡写的请出韩光君。周围顿时安静下来。魏无羡听到铁链撞击的叮当声，瞬间觉得血液逆流，几乎就要不管不顾地冲上去，却被江城死死拉住。江城近乎微不可察地对他摇了摇头。魏无羡深吸一口气，低下头，将微微发颤的手背到身后去，维持住了表面的冷静。金家其实并没有如何亏待于他，那铁链也只不过是压制修为的法器。身后跟着2名白衣的金家门生，蓝忘机脚步还算稳健，一身伤痕被简单处理过，瞳色也恢复了混血的淡红，看起来与平日里没什么两样。见他无事，魏无羡稍稍松了口气，压在心口的石头不再那么难以负荷。恰好这时蓝忘机也循着座次看向这里，魏无羡迎上他的视线，却匆匆撇开。蓝忘机微微皱眉，倒不是因为自家师父的回避，而是因为魏无羡今日居然配了银铃。他以往将云梦江氏的9瓣连银铃戴在身上，却不怎么挂在腰间，理由是和这一身黑衣不太搭调。反正这与校服一样，只是家族的标志象征，没人不知道夷陵老祖所属何处，挂不挂倒也无伤大雅。这只是一个小细节，却莫名的让蓝忘机无比在意。人已带到，首座上的人还未作何表示，2名门生却急于表现，一人喝跪下，另一人更直接踹向蓝忘机小腿。
魏无羡的确移开了视线，但不代表他不关注这里。两名门生一有动作，他便挥袖甩出一道劲风，将他们齐齐击飞了出去。众人皆惊，魏无羡好整饰侠地理了理袖口，仿佛只是做了一件无关轻重的小事，语气平淡，却足以令在场的人都听清楚他说了什么。天地君亲师，他连我都没跪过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这句话明面上是对那两个不知轻重的门生说的，实际指向为何大家都心知肚明。众先手又开始小范围议论，夷陵老祖这是什么意思？不准备将蓝忘机逐出师门吗？金光善咳嗽了一声，脸色更差，侍女立刻服侍他吃药。金光瑶笑容不变，挥手示意家仆将那两个爬不起来的门生拖下去，温声道：“管教不严，诸位见笑了。蓝公子虽为后辈，名声却不弱我们分毫，哪有说跪就跪的道理？”众先手纷纷干笑着应和。金光瑶又道：“当日之事，蓝公子，你可还有什么要说的？”蓝忘机不卑不亢，但声道：“清者自清。”金光瑶微微一笑，从门生手中接过几张纸，一条条念其上所书罪状。这几张纸诸位先手都不陌生，今世通告百家用的就是这份。金光瑶不急不缓地念，而蓝忘机自始至终未发一言，沉默地听着，仿佛那些字句与他无关。听到勾结魔族乱党，意图翻覆与戕害仙门名士，大逆不道江城终于忍不住了，小声问魏无羡：“不剩几条了吧？你徒弟怎么回事？都不辩解一下？”魏无羡攥着的拳头骨节发白，好在隐于袖下，没人看到。他木然道：“蓝湛不会为这些莫须有的东西多费口舌，况且那山上的事情，无论如何得有个交代，又无论如何与魔族脱不开关系，他不担下还能怎么办？两族开战吗？魔族好不容易才得来休养生息的机会，他们打不起了。最后一条应是残杀同族，其性可怖；构陷同门，其心可诛，说的是荒山上那几具魔族尸骸，还有当年嫁祸莲花坞弟子放出眼魔之事。然而念完这一条，金光瑶却依然没有要停的意思，慢条斯理翻过一页，朗声念道：“欺师灭祖，心怀侠逆，罔顾天理人伦。”记得订阅点赞哦。